眼前这辆50年前的铃木原本走向报废场，可命运的齿轮偏偏让它来到了废铁回春的巴基斯坦。开过铃木的老铁都知道，这车向来皮实耐造，结构简单到有油就能跑。虽然烂成这个鬼样子，可落在老巴师傅手里，转眼就能调教成一台刚过磨合期的准新车。面对这样一堆破铜烂铁，野生修理铺也是火力全开。这里的师傅不仅个个技术高超，拥有化腐朽为神奇的能力，关键是承诺只需2000卢比就能让废铁回春再战30年。整车被直接切割成前后两部分，车头经过一番猛敲加细修，骨架还算硬朗，简单整形后依旧具备继续使用的资格。至于车尾，那就真的是寿终正寝，完全没有修复的意义。老巴师傅干脆利落找来一副缺少车头的现成车架，打算把还能用的车头拼接上去，主打一个资源利用最大化。当然，原车身上能拆下来的配件一个都不会放过。虽然这种车型上的后桥并不值钱，但老巴师傅绝对不会浪费一丝可用资源。碰到死活拆不下来的顽固部位，直接请出羊乙缺枪，切得干脆利落。等所有可用件分解完毕，剩下的底盘骨架就可以送去回炉炼钢，继续发挥余热。接下来进入的是组装环节，也就是野生修理厂里最直接、最原始的翻新流程。显然，这家作坊专攻铃木车型，师傅随手一拨就能从废铁堆里扒拉出几扇车门，简单用螺丝固定在车架上，竟然还十分的合适。我估计这应该就是原车的车门。轮胎螺丝锈得死死的，扳手根本动不了，干脆拿出凿子一点点剔除。实在不行，就直接请出羊乙缺枪哥就是了，绝不拖泥带水。另一边的师傅则开始将车架抬高，然后把后桥装上去。可以看到车身锈蚀得非常厉害，钢板薄得像纸。至于整车的强度还能剩多少，开上路是否安全，那就只能靠司机的胆子和八字了。毕竟这里不是正规车厂，安全靠的是信念加勇气。车头部分的变形尤为严重，手拉葫芦成为必备工具。师傅用它将弯曲凹陷的部位一点点拉正，然后对前桥部分进行彻底修整。那些死死拉不直的地方只能下手切割。野生作坊的原则很简单，能修就修，但绝不保证寿命与安全。整形完成后，将前桥装回车架，确保转向灵活，就算维修完成。接下来将后轮稳稳装上，就可以把车架放回地面。随后就是将车头与车尾两部分组装在一起。虽然它们本来属于两个完全不同的框架，但老巴师傅早有一套精准计算法，尺寸竟然对得刚刚好。先把前门挂上，然后使用手拉葫芦将两部分拉紧，以车门作为对齐参考。显然，这种拼接作业在野生作坊里已经不是什么新鲜事儿。确认位置无误后，开始焊接固定。底盘部分特意多留了一块钢板，估计是考虑到整体强度。虽然这个车也没什么强度可言。焊接完成后，如果车门出现轻微偏差，师傅会先用48码大脚压调教一番，实在不行再上锤子搞定。接下来将挡风玻璃安装上去，这一块玻璃显然是全新的，看到老巴师傅换新件确实不容易。玻璃安装完成后就是翼子板的安装，对于锈蚀严重的部分，师傅也有方案，做了简单修补，保证在作坊内不会散架。焊接完毕后，在底部刷上一层防锈漆。老巴师傅心里清楚，这纯粹是个心理安慰，毕竟车身锈得厉害，刷再多也难保长期抗锈效果。随后安装后盖，整个车体就算完成了组装。随后是刮腻子环节，把那些焊缝和小缺口都填平打磨。到这一步，整辆车的框架就算大功告成。老铁们觉得师傅的手艺如何？